今天我们将探索2个免费实用的 AI 工具，它们将改变你处理音讯和文字的方式。无论你是音乐爱好者、内容创作者，还是仅仅对 AI 技术感兴趣，这段影片推荐给你。嘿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炫创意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 Pop-Up AI 的免费线上人工智慧声音去除器和隔离器。这个工具能够让你从任何歌曲中轻松去除人声或乐器。想要创建完美的卡拉 OK 版本，或者需要提取乐器进行混音，这个工具都能满足你的需求。让我们来看看这个工具有多简单易用，只需3个步骤。1. 上传文件或贴上视讯、音讯 URL。2. 开始去除声音。3. 保存人声和乐器音响。就是这么简单，无需下载或安装任何软体，你可以直接在线上成所有操作。这个工具的应用场景非常广泛，无论是卡拉 OK 和唱歌练习、音乐制作与混音、合成和取样，还是音讯编辑和播客，这个工具都能助你一臂之力。接下来，我们来看看 Pop-Up AI 的另一个强大工具——免费的人工智慧文字转语音产生器。这个工具能够将你的文字转换为逼真的 AI 声音，并且完全免费。这款文字转语音产生器支援多种语言和口音，让你在全球范围内使用。无论是西班牙语、英语还是其他语言，它都能提供多样化且真实的声音选项，还可以透过调整速度和音调来客制化声音，甚至可以选择语气以符合内容的情绪，从快乐、希望、兴奋到友好，让你的讯息更具吸引力。这个工具非常适合有声书、播客和画外音制作。无论是讲述引人入胜的故事，还是将简单的文字转换为清晰的语音，这个工具都能确保你的讯息清晰、专业的传达。使用这个工具也非常简单。1. 选择 AI 语音。2. 选择输出语言。3. 输入文字并设定自定设定。4. 开始将文字转换为语音。这就是 Pop-Up AI 的2个强大工具。无论你是想要创建无人声的音乐，还是将文字转换为自然的语音，这些工具都能帮助你轻松实现。立即点击描述栏的连结，开始你的创作之旅吧。感谢你的观看。如果你对 AI 资讯感兴趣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获取更多相关资讯和技巧。别忘了在下方留言，告诉我们你对 AI 技术的看法。我们期待与你交流。这里是炫创意，我们下次见啦！